接下来呢，我们学习 ES9 下一个新特性，是对于 promise 的扩展啊。在之前我们在 ES6 当中，我们学的 promise 的时候，它下面是不是我们常用的两个实例方法，叫做 promise.prototype.then/catch。then 是表示成功的时候的这样一个回调， catch 呢是表示失败的时候的回调，对吧？那 finally 呢，从字面上理解， finally 单词本意是不是叫做最终的？所以呢 finally 其实指的是说你最后的状态，不管是成功也好或者失败也好，它都会进入到 finally 这样一个回调函数当中。我们一起来试一下啊，我们再新建一个文件啊，应该是第四个了吧，对吧？我们创建一个5-4 点 JS， 然后呢把它引入进来。我们现在先定一个 promise 对象，比如说 new promise， 然后呢它后面是不是一个函数，对吧？函数就有两个参数，一个是 resolve 表示成功时候的回调，一个是 reject 表示的是失败时候的回调。大家看，比如说我这里面用一个 setMount表示呢我们当前的一个异步操作，这里面呢给个时间，比如说1秒， OK。 大家看，比如说当前是成功的，那我这边呢调用一下 resolve， 当调 resolve 的时候，这边是不是会进入到点 then 里面，对吧？ res， 然后呢我们在这边是不是可以输出这样一个 res， 比如说这边得到的是成功 success 保存，当这边是不是等1秒，然后呢输出 success，表示当前成功之后进入到我点 then， 对吧？那如果失败呢？失败的话是不是可以进入到点 catch， 比如说有个 er， 然后呢失败的时候我们这边是不是应该调用一下 reject， 比如说传递参数就是 fail， 就是失败的啊，这边输出 err 保存。那这时候失败代码这九行是不是能够输出一个 fail， OK， 这个也没有问题。但有的时候我们会有这样的需求啊，就是不管成功也好或者失败也好，我都需要执行某一个操作，那怎么办？我们这个 ES9 里面引入叫做 finally， 这时候呢不管成功还是失败，它其实都会进入到 finally 这样一个函数当中。比如说我们输出当前是 finally 保存，大家看当前失败了，对不对？进入到 fail 以后是不是能够输出 finally？ 那如果当前是成功呢，我们看输出 success 以后它也能够进入到 finally， 这个其实就是它的基本语法啊。那这个 finally 到底什么时候会用到呢？我给大家举几个常见应用场景啊。我们经常会在 promise 里面啊发送阿贾克请求，因为阿贾克请求也是个异步操作嘛。而且大家想一想，在正常我们在项目当中，如果发送一个阿贾克请求，它是不是需要等一会儿？但是我们不可能让用户一直在那等着，什么也看不见，所以说一般是不是会有一个加载中，对吧？比如说个小圆圈一直在那转啊转啊转。那大家想一想，如果当前我请求横来数据以后，不管请求成功也好或者请求失败也好，只要是服务端给我们响应了这个请求，那么我们在这边是不是当客户端接受了这个响应以后，是不是就应该把当前这样一个等待的一个提示框给它消失掉，对吧？那什么时候消失？大家想一想，如果没有 finally 的时候，那么当如果是成功的回调的时候，我们处理完这个数据是不是可能要把这个等待的这样一个提示把它消失掉，对吧？或者说如果当前请求失败的，这边呢我们是不是也要把这个等待框把它消失掉？那这时候对于一个等待框的消失，我们在成功也好或者失败也好，是不是都要进行处理？所以说同样代码可能写两遍很麻烦。那这时候呢我们是不是就应该把等待框消失的这个操作写在 finally 里面？这时候不管你是成功也好或者失败也好，我只要接收到你这个返回结果，我是不是都会让它消失掉，对吧？这是一个应用场景啊，非常常见。另外一个，比如说当前我们这个 promise 对象里面这个异步操作啊，是一个对于数据库的操作。比如说我希望对于数据库操作完成以后，我想把当前数据库这个连接啊把它关闭掉，那我应该在什么时候关闭？我希望不管你是成功也好或者失败也好，只要你当前一个操作完成，那么我就要把这个数据库的连接把它关闭掉。这时候这个关闭操作我们是不是就可以写在对应的 finally 里面是最合适的，对吧？所以呢这个其实就是 ES9 里面关于 promise 扩展，扩展了一个 finally 方法，它会不管是执行 then 也好或者 catch 也好，也就是不管成功也好失败也好，它都会进入到 finally 这个方法里面。而且呢我们也讲了一些项目当中对于 finally 的一些常见的应用场景，
相信大家在以后的项目当中啊，如果遇到这种异步操作，不管成功也好或者失败也好，我都想执行一些操作的时候，我们就可以把这些操作呢写在 finally 里面。这个就是它的用法，你学会了吗？